我知道他跑到哪去了，我以为他跟他自己的小伙伴玩去了呢。孩子不见了，我们上哪儿去找啊？ 若曦，若曦，若曦啊，快跟爸爸进屋，快起来，起来吧，洗个澡，回家睡觉了。 游乐场玩，说最近有坏人在那偷小孩儿。啊，坏人是啊是啊，我表弟就是在游乐场丢的。哎，你等等。姐姐，漂泊玩捉迷藏。不行，自己出去玩吧。不嘛，我要嘛，我要嘛。不行，你还发烧呢，不能出去玩。那你就把星星项链给我。不行，这是我做疗送给妈妈的。不嘛，给我。 小繁星乖，回头姐姐有空再做一个送给你。不嘛，那你就陪我出去玩。妈妈会骂人的。爸爸妈妈去奶奶家了，他们要晚上才回来。你自己玩，姐姐要写作业。不嘛，陪我出去玩，不然我就告诉妈妈你欺负我，让她打你。哼。真的要出去玩吗？ 吃雪糕。妈妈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不给我买，我就让妈妈不要你了。好，那这样，我去给你买雪糕，你在这里做旋转木马，做完以后在这等我，不许动，知道吗？ 停车！
不知道啊，人都走了。白娘，没有星光，一片漆黑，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，展开着双翅，在等待着这个灵魂。夜没有星光，一片漆黑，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，展开着双翅，在等待着这个灵魂。夜没有星光，一片漆黑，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，展开着双翅，在等待着这个灵魂。繁星，繁星，你看妈妈买了什么回来给你。繁星，夜没有星光，一片漆黑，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，展开着双翅，在等待着这个灵魂。繁，哎，这么早就睡了吗？楼上呢。啊，妈妈叫你呢。没有星光，一片漆黑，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，在等待着这个灵魂。啊，妈，我是若曦，不是繁星。妈妈好想你。妈妈好想你。妈妈就知道，你一定会回来。繁星，你答应我，以后都不要再离开我，好吗？好，妈妈，我以后再也不会离开你了。你就是我的宝贝，凤萍啊，你又喝多了吧？他不是繁星，是若曦。不，这就是繁星。
爸妈。啊。妹妹丢了，你们还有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叫叶繁星。我会成为你们期望中的那个女儿的。嗯。